哎，怪不得敢贴呢。两个，我操！哎，我窗户里，我在房子里，房子里，把楼顶子被打了。楼顶烧倒了，楼顶烧倒了。还有个在你楼上吗？上楼梯了，喷了他一下。不是，他喷我一枪我没事，我喷他一枪也没事。走吧。打了一枪，这个雷就是这个死的必救的。对对。哦，有雷有雷！我真把他杀了。先看到的是、啊，有人卡车。啊，这东西下面。打到倒了，安了吗 ？OK。我第一时间走的右边。知道啊，兄弟，他把自己当成那个铁罐子了。兄弟，他一个人铁封那么多烟，不是？他被三标打了。呆呆的吗？不，我呆呆的，这个主要是。哎呦，那三标的好鸡巴烦啊，那臭狗！哎，减速了，我减速了，滑的。哎，就是他的一只车。那是个什么？人头？好像我山顶有一对，我脸上阴了一个。半斜坡应该有人。哎。我俩是不是后面要来了？要管后面吗？但是没来，没看到。再射他一踩，后面。左边来了。哎，打吧。我下皮波拉了。没事没事，往右爬一爬，人就。他往圈里那个方向。又被谁打了？快！这他妈的，这是太有毒，兄弟。要比我打残了，我被原点打了，死了死了，今天死了，然后被原点消音打了，我被就是，服了，骗你，二打二，我这是闪包兄弟，怎么说？后面来个雷，两个都在吗？三个人，三个吗？哎，那个他妈何过？哎，这个，哦哎。我跟你说，就是我绝对要挂，你绝对有挂。